大家好，我是欣欣。那我们今天去看一下我们一拳超人最强之脑。那最近的话，基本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就是我们这边有一波更新改版吧。那改版之后的话，基本上会有一个那个新的模式登场了。那个新的模式的话，目前哲平都还没有玩过，所以今天的话就是特别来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全新的模式这样子哦。那在开始介绍我们这个模式之前，我们每天早上10点跟中午12点跟晚上5点半跟晚上7点跟晚上9点都会有影片哦。每天都有5部影片来陪伴大家啦。所以大家如果没有被通知到的话呢，都可以自己就是无聊的话就可以自己点进来看哦。基本上一天都会有5部影片来陪伴大家，所以就是陪伴大家度过一个无聊的时光，好不好？所以大家都可以点进来看一下咯。好，那我们今天要来看的就是我们这个竞技场这边的话，左下角开了一个这个巅峰竞技哦，因为之前的话只有这个实时对战跟我们协会竞技跟我们这个对决战而已嘛，对不对？那目前来说是开了这个巅峰竞技，所以今天的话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巅峰竞技到底是做什么东西的哦。好，这边的话呢是要考核之后你才可以有这段位钻石段位前360位才可以，是不是？达成协会竞技指定条件可进行考核，然后考核通过即可获得巅峰竞技资格哦，应该是可以吧？我们现在有竞技资格吧？来看一下啊，哎，还是还没有啊？是不是？哦，我们现在的名次是444，所以我们要到那个。要到那个什么360才可以到达那个竞技赛资格，是不是 ？OK， 好，那所以我们在协会竞技这边要先打到就是360，哎，会不会太难了？我感觉我们现在目前来说应该还没办法这么往前哎。360的话，应该是可以干掉那个，我们慢慢干上去好了，先找这个好了。这好像也没有办法哎，我们看一下这个嘞，都是僵尸男的，我们要挑一个没有僵尸男的，应该会比较好打一点点，换一批。哇，所以这边我们钻石场的话，基本上要先打到就是300多名才可以，是不是？你才可以参加那个决战，要不然你就没办法。我们先打这个414的。目前来说布阵来说的话，我们是那个一波流阵型嘛，应该是可以吧？对，但是我们速度好像稍微有点慢哦，所以他会先锁掉我们能量啊，GG，被锁能量啦。但是我们有护盾，应该是加能量应该没差啦，对，我们这个的不是那个。不是那个，就是一波流阵型，应该是还好哦。好，换我们的时间到了，飞弹发射，炸起来，然后补能量，然后 King 王之洞二，不要小看我们哦，我们炸起来，炸你妈妈都不认识你哦。好，应该是没问题的。然后打受伤，然后我们还在持续的回血哦。为什么挑这种是不是没有僵尸来的队伍的原因，是因为你让他们跟他们打的话，他就不会一直回血。那我们这边的话会一直回血，我们就比较不会有那种就是压力所在哦。你看他这边的话没有回血，角色根本回不起来。然后我们这边可以拼命回血，就很爽。可以哦，哎呦，来啊，你继续锁啊！反正我们现在能量很多啊，欸，所以这套队伍的话，其实还蛮克，就是对面的那个 King 收我们能量的，其实这样还蛮爽的，就是你不用这么的那个辛苦，一定要怎么样之类的，而且又不用担心就是没有暴击这样子哦，因为没有暴击的话，我们可能就没有能量这样，但是现在都不用担心，直接飞弹八射再加上我们 King 的话，基本上没什么问题哦，直接炸烂他们。欸，我们现在虽然速度比较慢一点点，但是如果他没有一整队速度都超快的话，应该我们还是可以打的哦。不知道可不可以打到360名欸，我觉得就算打到360名，我们去参加那个巅峰竞技，我们应该也是会挂掉吧。可以哦，这边的话我们是414了，变成414，来看一下能不能继续往前进，打到360就 OK 了哦。这边387，这边也是没有僵尸男的，应该也可以打打看，好不好？然后我们就专挑那个没有僵尸男的来打啦。没有僵尸男的话，我们就可以就是用我们这个方法来打，看一下能不能就是打出更好的成绩。好，我们速度比较快哦，嘿嘿，飞弹发射，难得我们速度比较快哎。好，有能量了，王之洞二，我们可是有专武的，开玩笑，但是感觉他们好像比较厉害一点点哎，他们有那个啦，没有沙袋的来承担呐，那就没办法了。独角仙 ，OK， 我们应该不会那么快死啦 ，OK， 他们打我们还痒痒，而且我们还会持续回血，好不好？深海连打，棒棒。棒，完了完了，我觉得这边的话他深海连打应该会更痛哦。他们现在应该没有什么能量了，因为我们现在能量超多，然后他们没有能量，那他们就没办法了。他们这个应该是那个有补血还是怎么样的就能回能量，但是我们现在就不用怕他们，好不好？完全不用怕，欸，打下去就对了。那看一下能不能先把那只那个深海王打死，不然他待会残血打我们应该会很痛。可以吗？不断回血就很轻松，我觉得应该可以到360名没有问题哦。到达360名，我们就可以看一下那个模式到底是什么了。飞弹发射，然后再一个锁能量，嘿嘿嘿嘿，好爽啊！
然后没有杀到的应该会挂掉啊、哦，好死掉了。但是我现在很怕的是那个，很怕的是那个深海王哦，对吗？先杀掉他！哇，这边残血深海王，待会那个大招开下来应该会很恶心，我们应该会被打爆啊！哦，小心！但是我们现在下一只是我们的那个深海王攻击，应该可以先把他深海王 K 爆。是啊，深海连打，我们还有专武，不用怕。好，死，没问题。轻轻松松嘞，来，来吸我们哦，没有问题，没事没事。哦，这个哎、欸，他吻上去好痛哦，他吸的也算是蛮痛的，我天。好、哦，又到我们的攻击，就攻击时间了。干，先把我们的回血先回起来哦。哇，我们这边能量只有这样哦，还有，他是让那个让这个没有萨达的回来啊，所以他带的是那个吻少女的核心哦。啊，没事没事。嘿嘿，没事没事，哈哈，轻轻松松啦，我们还在回血当中啊，继续回继续回。哇，可是哇，哎、欸，他其实一直让这个梅尔萨加德回来也是很麻烦哎、欸。当然，我们是不是没有回血了？所以他是一定的时间量会回血，之后就不会回血，是不是？不是每一波行动都会有回血吗？还是之后就是因为我们刚刚回太多，所以现在不给回这样子？但是如果撑到最后的话，我们应该还是蛮 OK 的啦，应该是因为我们现在血量还是顶多的，哇、wow, ！但是我挺怕的，哇！他这个其实，哇！他的文少女真的很强哎、欸，完了完了完了，我觉得有点不乐观哎、欸，他不乐观哎、欸，为什么我们最后没有回血啦？是只有几回合的回血时间是不是？那我们要完蛋了哎、欸，那我们真的要完蛋哎、欸。我们这边直接被反伤反死掉、哦，完了 GG。我原本想说我们可以一直回一直回，就没想到最后没办法回血了、哦，只能靠僵尸男的核心了啦，啊不，僵尸男的大招了。但他这边也有阿修罗啊，我们也有阿修罗，我们看一下该怎么办。我们阿修罗应该也可以吸阿嬷吧，互相吸。但是我觉得他的文少女好像有点强哎、欸，他文少女那个打的有点痛，那我也没办法了。你看这超痛的哎、欸！我们那个金属骑士爆了。我原本以为我们很轻松哎，就不行哎、欸，所以他在后期的话，基本上他回血只能回一段时间，他没办法一直回这样子，那就很尴尬喽。我以为可以一直回，但看起来不是这样子的。这样我们回不了了，这样会输。哇，可惜哎、欸，所以其实。有时候僵尸男，你只要撑到跟他撑到更后面的话，基本上你也没办法打出一些好成绩哎。就是僵尸男这边的话，他的回血还是有一定量的，他没办法打那么轻松这样子。哇，要挂掉啦！啊，要挂掉啦！我原本以为我们 OK， 但是我们不行。而且他那个梅尔扎达德真的蛮机车的，他就复活梅尔扎达德，然后让梅尔扎达德一直来打，一直来挡。这个387的这个狮子人有点厉害了，好不好？这个有点厉害了，再换一批。这个有点厉害哎、欸，我天，373这个嘞，这个三星的这几个感觉好像应该也不是说那么好打哎、欸，这个嘞，这应该是 King 的吧 ？King 的话呢，所能量在那个，我觉得这一组有可能有那么一点点小机会，来试试看好了。364好不好？完了，我觉得今天搞不好真的是打不到360了。原本以为想说应该还蛮轻松的，刚那一场呢，到后面根本就没办法一直那个了，那就没办法了。快来看一下这场，我们这场速度比较快哦，锁住他们能量，但是他带的是那个什么深海王的核心，所以他就算打了还是会那个，但是他们没有带僵尸男啊，所以应该没办法回血，好不好？拜托了，拜托了，那我赢一场，我好痛，好痛哦！哇靠！这对面有点强哎、欸，这对面怎么那么痛啊？我天哪！哇、哦，好险！我们这边深海连打应该很痛，把他打死，然后赶快回血。我好恶心哦，怎么会这样？对面这一波吓到我了耶！哇塞，有点恶，真的有点恶。好不好？真的有点饿，但我觉得这一场我们应该是可以拿到胜利的，应该是没问题。那我们现在要开轰了，应该是 OK 的、哦。他那个 King， 那个 King 有点恶哎、欸，真是恶心的那种哦。啊，不行，我们挂了哎、欸。
反正烦死了，哇，尴尬，哇啊哇哇，再大补一口，哇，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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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 king 这个 king 真的要先挡住，这刚刚太痛了，那痛极点的，真的超痛，完了，我们现在没有大招可以开，快揍死他，拜托，啊完了，三连打。哇哈哈，这真的好痛啊，先揍死 King 吧，我还没揍死 King 耶、欸、但是我们先看一下这一发，这一发弄掉 King 的话应该还有点机会我觉得哦，弄爆他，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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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弄爆弄爆了，然后僵尸男起来然后补血，哇这场真的是有点恐怖耶、欸、不是我在讲那个 King 的那个威力好像有点太猛了哦，快把他给打死，感觉这只好像怎么有点难打，好想他打了僵尸男没事、啊、给你打僵尸男，哦他会回血，完了完了完了，我觉得 这真的 又不好说了，又不好说了，他感觉很硬欸，我会被这只深海王给打爆，我觉得会被这只深海王给打爆欸， 我怎么会有这种想法啊，没有哦 King 可以，呼欸364了，再拼一下应该有点小机会哦，364了，我想一下360这只，这个是深海王跟那个应该 OK， 这个也没有那个欸，感觉应该都可以拼，先打这个好了，我们是拼到360 就 OK 了，我们看一下那个竞技模式到底是什么东西，希望 OK 啦，哇黄金球，哇我觉得我们这边要挂掉了，因为打一波下我们应该就挂了，而且他 还说我们那个能量哦，完了完了，不好说了不好说了不好说了，不好说了，快快快，然后给你能量，不要不要，我靠，完了 King 直接被打死，哈哈，那我们不用玩啦，那个位置感觉要改变一下，应该把爷爷放在那个位置应该会比较好，我觉得是这样子，要不然这边刚刚那个 King 被打死我们就没得玩了，不是说应该，我也不知道，我觉得那个除了之前有点恐怖，好前面都还没事，拜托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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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爷爷吧，不对他打爷爷，然后爷爷死了，那我们护盾会没有，但是我们这边有 King可以锁他能量，他锁好像没有用欸，因为他们好像是那个会补那个能量的，所以 还是没有办法，还是打，但至少我们有第二波的那个输出的空间可以做事，应该是还好吧吧，我是说吧，哦我好紧张哦，然后他们这边 没办法开大，应该还好，没办法开大，那就噗噗噗噗，哇来了来了，下一波黄金球，但这边他下一个要打的就是那个欸，就是 King 了啊，那好像也没有说很好欸，因为他这边还是会打 King 啊，而且这边还是晕眩到我们独角仙啊，那我觉得那个谁啊，那个除了之前又更麻烦一点点了，对炸不掉，然后还把 King 打死好不好，除非只打三下，一二三不行，Oh my god！ 我觉得我们不把那个谁啊，除了之前那只给打死，我们就永远都没有什么机会了。而且这边深海全都是在打这个僵尸男哦，那还好。好，我们这边应该有机会哦。深海连打，直接打死他，然后回血，然后吸，就吸深海王，应该还好。来了，机械臂乱打，我们的深海王应该就挂了。哎，没死，没死，没死，有机会。飞弹发射，然后他会把那个打死，对不对？我觉得那个他会把我们那个除恶之拳对打死金属骑士。Oh my god！ 他根本就是用那个假面在输出哎、欸，我的天！我可以哦，我们把假面打掉了，然后待会是我们那个深海连击。超大的那种，因为我们血超残，没问题哦，太好了，哦，三百六了，三百六，终于可以看那个模式到底是干嘛了，好不好？来看一下啊，
他说360我们就可以有资格了，对不对？然后挑战英雄、原子武士跟怪人波罗斯。哦，所以他还要达成之后还要去挑战这些东西啦，齁。那这个的话我们明天再打一下，我们今天终于是达成了我们那个条件了，所以算是还不错哦。好不容易打过去，我觉得其实我们现在目前的队伍感觉好像还是可以，只是我们的装备可能还是要练高一点就更有机会。明天再来看一下那个模式到底是干什么，感觉好像蛮有趣的，要去挑战我们那个原子武士跟那个波罗斯，看一下明天会发生什么事情咯。那这边全部先再见咯，大家拜拜咯。